银千百两，惆怅难言，浊酒几回酿。烟雨中小巷回廊，谁抚镜坐盘烟一字回堂。轻骑薄雪须一曲离殇，雨翠落许过又何妨？依稀梦枕点亮，看迢迢年华又望见故乡。烟雨沾热杯梨花脏，戏子折袖深深诉过往。石板桥流淌岁月无情试错的仓皇，当年深藏江南的你依旧在心上。莺啼如常我情思量，连得半尺端详过平江。乌篷车摇晃玉兰烟烟，波光碎影旁，却再也寻不出那年你莞尔一笑时的模样。姐夫啊，你下次再来哦，我用最准的新小姐帮你合婚。帅哥，你在哪里呢？秋雨每天都在等你呢。秋雨姑娘，我来收拾东西。进来吧。哎。将烈焰波涛化浪，微雨吹飞烟成霜。四卷三清遮斜阳，遮不住爱意深藏。哎，情浓花雨纷扬，花船一曲水流觞。晨光熹微月则亮，皆有你伴身旁。让地月下细细小廊，一语难道两情长。你何时回来？秋雨好想你。秋雨姑娘，我每天都在这儿啊。谁让你转头的？你可怎么节目里？你，滚出去！哦，不能背对着我。好，气死了，臭小子！丈夫啊，你就放过我吧，让我留在花满楼吧。在下职责在身，身不由己。再说，现在兵荒马乱，这花满楼地处三国交界之处，各位公主都担心小公主的安危，请小公主以大局为重。什么大局小局的，还不如我以前那的七级4局呢。我跟你说，我好不容易找到我的如意郎君，我如果就这样回去了，我以后只有思念之苦，再没有幸福可言了。请小公主跟在下回宫。你这个粗人，哪懂得一位先生的喜悦，还有寻寻觅觅的甜蜜啊！丈夫哎，在下愚钝，请小公主跟在下回去。哎呀，丈夫哎，你看这个双眼花红，哎呀，头发还干枯，还满面黑气的，你知道这个是怎么回事吗？这几日跟踪保护公主，疲劳所致。哎呀，非也，这人的气势和运势息息相关，虽然是疲劳所致，实则是有逆天之变，有小人在背后陷害你呢。还有啊，你这个满面黑气，虽然是因为风尘仆仆，但是啊，实则有逆天之变，将来啊有身份变动的。那头发干枯是？这头发干枯啊，是因为你洗头发用的移植不好。其实你可以用。请小公主赐教。这个。我跟你说，这样，你这样就好啦。谢公主救命之恩。
待我送公主回宫之后，立刻去办。哎呀，那哪来得及呀？我跟你说，掌柜，不如这样，你先去办事情，我呢就待在花满楼，哪都不去。等你办完事情，我们再一起回宫，好不好呀？今天之变，今天之变。好，那小公主一定在花满楼等我。嘿，去吧去吧。哼，鬼才等你呢！等我找到我的如意郎君，我就跟他浪迹天涯。到时候看你去哪里找我。哼，这回我要换女装去。嘿嘿嘿。哟，回来啦！来来来，坐下好好休息。我让大厨啊烧几个好菜，包你吃了满意。夏莲，上茶。哦，好。快快，好。来，姑娘喝茶。谢谢。哎，你有没有看到一个超级大帅哥？我们这里有啊。琵琶，快过来。姑娘，你想听曲儿吗？就这样的踉踉跄啊，也就帅哥。脸上的胡子一般都是掩盖了不少愁态，但是眉目中藏头露尾，虽心有傲气，但受人欺压，哪有点帅气？配你还差不多。你，琵琶琵琶，别拦我！我跟你说不是那样的。哎，你站住！行了，你这里住，怎么又是你呀？这都是我的，这都是我的，嘿，真晦气。帅哥在哪里呢？我这表妹父母去世的早，被众姐妹带大，自幼受宠。虽然不算骄横，但是现在动了春心，一心要寻自己心目中的情郎。就算是石头牛，也拉不回来啊！这仙女动了凡心，不也要离开天宫吗？花姐，我知道你的身份，请公主担待。我才不管你们的国事呢，都是狗咬狗的破事。我知道你为人仗义，又有背景，我只希望你能帮我看着这小公主，保护她的平安。这个我就有心无力了。她要是待在花满楼，我可以担保没有任何人敢动她一根汗毛。可她要是游历四方寻找情郎，这我就……掌柜，办法总是人想出来的，就看花姐你愿不愿意了。愿意，愿意。花姐，需要帮忙吗？不需要，不需要，去忙吧。哦，哎，赶紧去。哎，哇，这什么呀？小姑娘，来来来，你教我吗？过来。花姐跟你聊聊，聊什么呀？你孤身一人来到花满楼，可是在找什么人呢？对的嘛，你也是好犀利的。我有那么老吗？我顶多就是姐姐，不至于是大妈吧？你喜欢叫姐姐就叫你姐姐好啦。这不是我喜不喜欢的问题。这位姐姐啊，我前几天经过这里，看到一个绝世大帅哥，你看到他在这里没有啊？绝世大帅哥？对对对，他在那里。他几岁？家庭出身如何？结婚了没有？生存了没有啊？这绝世帅哥啊，我们这有很多，就是不知道你说的是哪一位呢？哪里有很多绝世帅哥啊？审美标准也太低了吧！我们眼看的都是姐夫呀。姐夫？哎呀，就是丑八怪的意思啦。哦，哎，算了，你们这些上野村夫的审美标准太低了。算了，我还是浪迹天涯，继续找我的日月蓝君。你别急呀。
没错，我们这些乡野村夫啊，是不懂得欣赏美。可是你想啊，这绝世帅哥你是在花满楼遇到的，他肯定还会再来呀。要是你云游四海，他刚好过来遇不到，那多可惜啊。好像也是这样子的。那好吧，我就在这里住下来，你给我准备一间沙发，10个侍女。好了好了，没问题啊。你有银两吗？银两？银两是什么呀？花姐，你神神经经的干嘛？我来看看到这个时辰了，小二有什么大祸临头的？你倒是不嫌世道。花姐，秋玉算命到底准不准啊？自己看喽。你们这些臭姐夫，我格林更啊，秋宝宝我呀，只给你们算命的。秋叶姑娘，我们对你倾心一片，没什么非分之想，只希望你能记住我们的一片相思之情啊。先是你个大榴莲啦！咦，姐夫啊，你这个鼻梁轻轻跳的，人中还血红呢。哎呀，你今天有劳一之灾呀！哎呀，你，姐夫你别躲，你太原穴凹陷，颧骨仔细飘动，你老婆偷人了。我老婆不会偷人的。就是啊，秋叶姑娘，我们对你如此痴情，为何要如此对我们呢？往走！干什么？为什么要抓我？你在一店收米粮时，大声说小声放，贪污了多少公粮？现在证据确凿，立刻跟我回衙门，让告一个拘捕，当场宰了你！饶命！走！少爷，夫人带着财宝跟着隔壁的牛二虎跑了。你说什么？秋宝宝，我就是这么厉害的。你伴身旁，让地月下星星相望。帅哥，你终于出现了，你到哪里去了吗？秋叶好想你的，好想你的。秋叶姑娘，您倒是说说我的大祸怎么解啊？你怎么又是你？我要挖井戒指咒你！我做错什么了？我做错什么了？我赔钱还不行吗？花姐，我们要不要救救小二啊？他好像真的大祸临头嘞。你倒是不嫌事大，自己看了。你们啊，别听他胡诌。哎，我这一天提心吊胆到现在，这不还好好的吗？这都这个时辰了，我还能有什么大祸临头呢？那我去试试吧。这能有什么呀？还给我算，有什么好算的？哼，就这个还忽悠我？哎，这就叫大祸临头。对呀，这就叫大祸临头。哎，那秋玉算命到底是准还是不准啊？
情道不明这纠缠，有几处雨，那雪花飘，惶惶中日思，浮生半梦，如今我却红尘年了。那雨无情花淡漠年华，